劲拔，上廉解傲，束缚不住。我总想有一天自由纵横在天地。半上酒，命运羁绊挣脱不开。把十三皇子幽禁于养蜂家道。但无奈此生已托付帝王家。满星云，夜幕苍山，他孑然独行。只言片语就把过往十年通通抹去，他为什么要走？猎物，悲伤无法上演。袁弘挥洒演绎康熙十三子的跌宕人生。2011热门轻功夺嫡女人大戏，步步高音乐手机，步步惊心。几万千银里，只为不负你的等待。